外头的天气热爆了，但是今天开幕的多媒体大展却让很多人冷到冒汗。为什么呢？五个壮丁啊，为了要抢免费的相机，抱起了比基尼辣妹，站在冰砖上面，又冷又重，让参赛者都腿软了。而台湾没有卖的 Google 眼镜也在现场开放了1元竞标，让民众抢破头了。哇！抱起比基尼辣妹排排站，五位壮丁挑战双脚站冰砖，很冰是不是？又冰又重，还担心把辣妹晒伤，体力耐力大考验，还要起立蹲下，脚底明明透心凉，这群人却累到腿软，有人撑不到一分钟就退场，唯独红衣大哥体力最好。下面冷，上面热，上面热，对，下面冷，上面热。为了抢免费相机，众人豁出去，抢破头的还有这个。民众围了一大圈，一元竞标抢翻天，目标就是这个功能强大的 Google 眼镜。版照片的话也是这样子，可以做浏览、上网拍照、录影功能，通通有。台湾没卖的 Google 眼镜，网络开价52000，现场1元起标。能和手机连线的智能手表也受欢迎。今年多媒体展期待是装置最夯，但还是很多人早就锁定目标。平板、手机都有比较便宜。我想要找笔电、电脑。笔电、平板大打价格战，笔电平均便宜1到2000块，平板、电脑更好。称2000元有找，民众捡便宜吹冷气看辣妹，把展场塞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